한국사회과학원의 국제연구학부장으로 계십니다. 여러분 장 교수님을 큰 박수로 맞으십시오. 장 교수님. 各位与会嘉宾，下午好。那么首先呢，让我感谢韩国高等教育财团邀请我参加这一次会议。那么我提供了一个 PPT， 那我看一下议程呢，可能讲得更集中一点，所以我就调整一些内容，就不用原来的 PPT。那么我讲的呢，主要是就新一届政府啊，它的贸易政策啊和区域合作的政策的取向。前面我们议程谈到，就中国通过改革开放，那么实现了经济的快速增长。那么主要就是靠改革开放，在这个发展过程当中呢，对外贸易的发展、对外开放啊，这个对外贸易的发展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那么中国呢，快速的增长，贸易的拉动呢，是占着非常重要的地位。但是呢，我们过去的贸易增长主要还是靠大力的引进外资，发展加工出口这样一个产业。那么主要是靠呢低附加价值、低劳动成本啊这样一个结构。那么这样一个模式呢，我们虽然成了世界加工厂，成了世界第一大出口国，但是呢，面临的很多的问题。我个人认为呢，这样一个模式已经走到了尽头，必须呢这个进行改革调整。那么要走这个发展高附加价值能够创新制造产品走这个内在的这样一种创新能力这样一种道路。新一届政府，我想他就说转变、改革、开放这三个词呢，用的频率很高，我觉得也是呢共识。那么总结一下，要改变、要调整，从对外贸易的角度呢，我把它归结为这么三个方面的这个取向第一个呢，就是要继续这个支持和发展对外贸易，这一点呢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重点这个要大力的调整出口的这个产业结构，也就是把中国成为一个加工厂，变成一个制造业基地。第二个呢，就是要进一步的改善贸易的平衡，通过增加内需增加进口，来纠正过去的这个大量的积累的贸易顺差。那么同时呢，对国内的这个货币政策造成巨大压力的这样一种失衡的结构。第三个呢，就是提升自身的创造能力，创建呢中国有竞争力的品牌在市场上，在世界市场上提高它的这个竞争力。那么实现这个中国上一届政府就已经提出来，中国必须转变这个发展方式。在转变发展方式当中外贸结构的调整，那么是占着很重要的地位的。所以走开放发展这个道路是这个方向是不会变的。那么但是呢，会采取很多新的这个政策，很多新的措施来促进这个特别是加快这样一种调整的步伐。所以加快开放加深这个开放的力度，那么主要体现在呢，第一个就是要打造适应国际这个开放的经济这样一种开放的制度建设。那么建立呢具有国际竞争力的一种开放为基础的市场经济体系。比如说最近这个中央决定建立上海自贸区我个人认为呢，上海自贸区
它并不是要促进这个增加多少贸易占领多少国外的市场它主要还是通过这样一个局部的试验来打造一种开放体制下的一种竞争的能够适应在国际市场上竞争的这样一种这个企业的制度、政府管理的制度企业这个政府与市场的这样一种制度。这是一个方面，就是说要进行这方面的这个开放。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要进一步深化开放过去我们主要的努力还是在货物贸易方面开放做的是比较多的这个可以体现在中国的关税降低等等。那么今后呢，我想这个深化开放，它主要是体现在服务领域投资领域的开放，那么适应呢国际上的一些新规则在这种新的规则中呢来进行竞争。第三个方面呢，就是大力支持继续大力支持全球多边体系的同时，来积极的参与和推动区域的经济合作签订呢更多的这个区域的开放的协定。那么这是一方面，我想这个开放发展进行结构调整，打造具有这个国际竞争力的这样一种体系，这是呢恐怕今后中国对外这个贸易政策的一个主导的方向。那么现在呢，我就新一届政府它这个参与和推动区域合作几个趋势呢，谈几点看法。那么我们谈到区域我们主要对中国来说最重要的一个就是亚太一个就是东亚。在亚太呢这个地区呢，我们有2个大的区域合作框架，一个就是亚太区域合作框架这个代表性的呢就是 IPEC。 它的 IPEC 呢成为1989年建立以后，成为这个拉动这个亚太地区合作的主导框架。当时呢制定了2020年要建成开放的贸易投资开放的亚太大市场就是贸5目标。但是呢2010年本来应该落实的发达国家的承诺并没有完成。那么后来呢，这样一个目标又被多重的这个次区域的安排来这个打断。所以呢到现在为止呢，很少再提贸5目标。那么应该说在一定程度上，贸5目标呢已经被搁置了它呢主要的趋势还是在亚太地区多重的这样一种区域的贸易安排，也就是 FTA 当然了，这个 IPEC 它还是很重要的，还继续存在，只是呢它的功能由原来通过 IPEC 的框架推动亚太的这个地区的开放，建立一个开放的大市场，这样一个机制呢看来发生了变化。那么 IPEC 呢应该及时的调整它的功能继续呢在协调这个推动亚太地区经济合作方面发挥作用。因为明年呢中国要举办这个 IPEC 的一系列会议中国政府呢也非常的重视，也就会正在呢和各个成员协商能够推出呢真正起到这个亚太地区深化合作的这样一些大的项目过来。所以呢我们一方面看到这个变化，另一方面呢也必须进行调整。所以中国政府我觉得这一届新政府它会继续的积极的参与和推动 IPEC 呢发挥这个作用。其中一个重要作用就是通过 IPEC 的这样一个框架，能够避免我们已经建立起来的亚太地区的经济一体化的这样一种框架被这个新的各种各样的像 TPP、RCEP 等等来分裂掉。那么再一个呢就是关于东亚合作第二个重要的框架就是东亚合作。我们都知道东亚合作这个框架呢主要是1997年的亚洲金融危机以后启动了10+3这样一个框架。那么启动这个框架以后呢
由我们这个韩国啊这个前总统金大中总统提议成立了东亚展望小组啊，我本人也是小组的成员。我们提出了呢关于建立东亚共同体的这样一个宏伟的目标。东亚共同体的这个目标呢是有3个机制啊框架，我们说3个支架。一个框架就是把10+3在适当的时候呢能够建立东亚的峰会啊，不再是不再是对话机制。第二个呢就是建立一个10+3为基础的东亚自贸区啊，这个自贸区啊，这个在2004年成立了东亚自贸区的联合专家组，我本人呢是当时的专家组长。我们提出尽快进行10+3东亚自贸区的谈判，但是后来呢，日本提出了关于这个16个成员为基础的 CPR 的建议，所以呢，东亚自贸区的这个建设进程就被中断了。第3个呢，就是金融合作，就是以清迈倡议为基础的货币金融合作，这个框架呢继续还在这个往前推进有双边的互换协定发展到这个区域内的多边的连接机制。后来呢，又建立了货币储备基金后来又成立了 AMRO， 就是这个宏观经济研究办公室。去年中国政府提议能够把 AMRO 变成一个东亚货币金融合作的实体性的机制，但是这个提议呢，并没有得到大家的立即的响应就是说还在摸索下一步怎么来进展。那么在这个基础上，就是说原来设定东亚共同体建设的这样一个目标呢，也发生了变化。第一，就是有10+3为基础的东亚峰会，这个机制呢已经是很难做了已经成立了16个国家的东亚这个峰会。第二个呢，就是以10+3为基础的东亚自贸区的建设也发生了变化。现在呢，就是去年这个东盟提出了有16个国家参加的 RCEP 就是紧密地区经济伙伴关系。那么目的呢，就是整合分散的5个10+1这样一个进程。所以中国呢对这样一个提议呢是给予了积极的支持新一届政府也下决心来推动这个进程。那么 RCEP 呢，我觉得很重要的一个特征就是它和美国领导的12个国家参加的 TPP 要创建一个不同的模式那么不同的模式当然会体现在很多方面一个呢，我想它的最突出的特点就是以东亚的经济一体化这个生产网络为基础，来有利于创造东亚经济创造新的活力的这样一个框架。那么 TPP 的框架呢，主要是一个高起点深度开放要涉及在这个成员的这个国内的政策体制的改造。那么我想 RCEP 呢恐怕还不是这样的。所以我想呢，这个地区的这样一个合作进程还在继续进行。我认为呢，这个新一届政府会在这方面呢采取更加积极的、有进取性的一些政策，来推动这个进程来发展。那么我们这个18大文件里头明确写的就中国把参与区域经济合作作为一个呢国家战略，重点呢是亚洲但是呢也着眼于全球。所以在这个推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想中国呢，刚才我讲会采取积极的有进取的这样一种政策。比如说我们呢现在是这个多重参与一方面就是中韩自贸区要大力的推进，能够率先比如说明年签订中韩自贸区，以中韩自贸区来推动中日韩的自贸区的谈判，以中日韩的自贸区的谈判来推动16个国家的这个 RCEP 的谈判。所以这个进程呢，我想中国的态度呢会变得更为明显。同时呢，中国实行更加开放的政策。那么至于对于 TPP 呢，现在讨论很多我觉得呢，中国这个新一届政府他会
采取一种更开放的政策、开放的态度，那么来观察、来研究。但是呢，我觉得一下加入恐怕有困难。TPP 谈判呢，我们看到也谈得越来越艰难，说最后能谈成一个什么样子呢？现在恐怕还很难说。所以中美呢，中国现在中美双边来试验，就是中美现在正在谈投资协定。前不久汪洋副总理承诺，在中美的这个投资协定谈判中，要遵照负面列表负面清单和准入前国民待遇这2个基本的原则。这个原则呢，是我们中日韩谈判投资协定的时候中国没有承诺的，到现在为止也没有承诺。所以呢，应该这个表态对于中国参与新的这样一种这个区域协定的这个谈判呢，会起到非常重要的这个积极的推动作用。说总之呢，我想这个新一届政府他会，刚才我想要走开放发展这个道路，要加快加深开放积极的推动亚洲特别是东亚的合作。那么这样一个积极的态度呢，我想对于我们这个地区是非常重要的。当然了，有很多的困难，比如说我刚才讲中国要承诺这个准入前国民待遇、负面列表，这对中国的外贸、外资整个的政策会是一场革命性的变化。那么这些呢，我想也表明了这个新一届政府他下定的决心包括上海自贸区，还有这些新的承诺。那么我想这样呢，我就给大家一个非常积极的信号，就新一届政府呢，无论在贸易政策方面，还是在参与区域合作方面，会比以前采取更加积极的、有进取的这样一个政策态势。谢谢大家。